壁挂洗衣机做到这几点，完全隐藏管线，告别外露水电。快来抄作业！一定要斜向预埋2根 PVC 管，避免管线外露。洗衣机进水管预埋50管，入口连接电源和进水。排水管从25管穿入接到下水，达到完美隐藏管线效果。一定要根据机型确定预埋洞口位置。2. 在承重墙上一定要用膨胀螺栓固定。3. 管道上下口均装90度弯头。注意不要有拐弯地方，否则影响后期穿管。4. 预埋管上出口距离地面1米1高，下口离地35公分，插座离地30公分，前端留800毫米空间，利于开门。5. 两端一定要预留独立水口。洗衣机安装时，要将下排水与电源线移到背后集中穿管，做好隐藏不凌乱。